据日本产经新闻昨天报道称，鉴于中国公务船在钓鱼岛周边海域的巡航已呈现常态化，日本海上保安厅决定将进一步增强第11管区大坝海上保安本部巡逻船的部署工作，并针对中国船只设立专门机构。日方认为，鉴于中方对钓鱼岛所采取的行动长期化，因此专属应对不可或缺。报道称，日本海保厅官员认为，中方公务船针对钓鱼岛的巡航将不可避免展开持久战。对此，日海保厅决定将举全厅之力加以应对，向钓鱼岛增派大约40艘巡逻船，并将根据情况适时调动日本全国海保巡逻船进行应对。报道还称，日海保厅原本的职能在于海上搜救以及打击海上犯罪以及偷渡。中方长期在钓鱼岛海域巡航，将会分散海保厅的职能，全厅将很难将精力全部集中在中方船只的应对上。因此，日方决定在第11管区那霸海保部设立专门机构，也就是所谓的间隔部队，增强部署专门应对中方公务船。今后将尽可能地对中国公务船采取1对1战术。东方卫视综合报道。